胡师傅，哎，这个铝锅哈，啊，那个让别人给修了一下之后吧，哈，这个篦子，铝馒头这个篦子放不上了，你看你给修一下。哦，它在的这个铆钉，这个蒸馒头这个篦子放不下了是吧？啊，放不下了。哦，铆钉上往外了敲一下就行了，可以啊。这里掉了，这地方坏了，你接着给修。这个行，能修啊。可以。多少钱啊？这个啊，这你给2块钱吧。哦，行。行，可以了，好，谢谢胡师傅。不客气。